资讯所的博士后，然后他想要分享是健保资料库还有个人化医疗的连接。嗯，好，他正在打开他的投影片。好。那我就不自我介绍了，早有讲过一次。那简单说呢，我的目标就是想要建立一个平台，让那个台湾的立松资料库跟全健保资料库能够整合啊。那这样说，我的目的是为了让那个台湾的精准医疗的发展可以更接轨国际啊，可以变得更像美国一样啊。实际上就是这样子讲。那我必须要花点时间跟在座各位解释一下什么叫做精准医疗或个人化医疗。这是从那个 precision medicine 这个自然英文字转来的。那其实就是在2000年的时候，人类晶体成功的定序出来之后，我们现在已经有技术可以把每个人各自的整个基因体都定序出来了以后，那就开始可以考量说个别的个体间遗传差异对医疗反应或者是生活的影响有没有不同。比如说 A 药物可以治疗我的癌症，但是也许会让另外一个人的同样的癌症去扩散，变成癌细胞扩散，或者是说我跟那个隔壁的阿雄吃的东西都一样，但是隔壁阿雄就是变很胖，但是我就是会那个维持标准的身材，类似这个样子，这种差异性。那研究这种东西是那个世界的主轴啦，那可以从这张那个经济学人的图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从2000年的时候要定序一个人体的晶体需要花到$3 billion的价钱，一直到2001年五年前的时候只剩$1000，其实到今天为止大概只剩$100而已。那全世界大概人类所累积的晶体资料量也已经达到了大概超过100000以上了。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美国花了很大的资源在想要发展那个 precision medicine。那所以2015年的时候，那个美国总统，那时候的美国总统奥巴马开始了一个那个所谓的癌症人类计划，想要在10年之内治疗好癌症吧。那这个计划的全名就是 precision medicine initiative。那在这个计划底下有一个平台，他们美国人设计的平台可以让可以让病人透过手机 APP 可以去选择分享，或者是选择分享自己的病例的哪一个部分给想要参与的科学研究计划。也就是说病人可以自己选择想要参与什么科学研究计划，然后去指定说自己想要分享的自己病例的哪一个部分给这个科学计划这样子。那我是觉得说这个应该是可以这个做法应该是可以大量的改善我们现在台湾健保资料库的做法的一个很棒的东西，所以我想要把它拿来台湾推广。那但是推广这种东西但是就是说同时另外一个想法是说，我想要把台湾现有的资料库也一起整合起来，因为我们现在台湾用来储存基因体的资料库叫做台湾人体生物资料库，那跟那个全民健保资料库的统合 的管理体系其实是彼此独立的。他们比如说那个台湾人体生物资料库，大家可以看到已经收到70000多个健康的人的基因体了，是这样子。他们有这么大的数量，然后是中央在管理，那这跟健保体系又是独立的。那理论上来讲的话，这些 donor 这些自愿提供简体的人，他们都已经这么好心，可以要提供自己的简体供给台湾的科学界来研究了。那为什么他们的健保资料不能跟这个做连结呢？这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啊。所以，而且为了要发展台湾的那个 precision medicine 的话，健保资料库应该也要有跟新时代的实验技术的资料做结合的能力才对啊。所以我想要把这两个资料库做结合，然后因为我刚提到那个 Think for Science， 也就是我标题里面写的那个 S4S 这个东西，我想要利用那个平台来整合这两个资料库。啊，当然刚在跟会场的各界人员讨论的时候，其实有一个问题啦，这种东西其实是
需要推广的，你怎么让人家去用这个 APP？ 一定是需要很多人自愿去提供前提才可以。那我的想法是说，也许可以透过那个 gamification 的方式，也许可以透过说把它做成游戏的方式来在台湾推广这种 APP。 那我前阵子看到说日本人在做一种新的游戏啦，他们是用那个填写医疗问卷来代替手机游戏的转蛋系统。大家如果有玩过手机游戏的转，如果有玩过手机游戏的话，大家会知道说他们是利用那个消费者去花钱去买随机抽奖的机会来赚钱的。那这套游戏呢，它是把填写医疗问卷的，它是用填写医疗问卷来取代这种转蛋的模式。也就是说，如果有人很喜欢玩这个游戏的话，他就会一直想要去抽这个角色，然后就一直去填很多医疗问卷。那我是觉得这个做法是一个很创新的做法，所以我想把这套游戏拿来中文化之后，拿来跟我刚刚提到那个 Think for Science 的那套系统结合起来，在台湾推广，就这样子。对，那等计划的大概概要就是这样子。两分钟左右。那可以讲一下，就是为什么我会觉得说这两个资料库会需要整合呢？实际上就是说他们有很多资料取得的缺点嘛。像比如说健保资料库的话，它运作方式是健保署将前年的健保资料选取可供研究的档案汇出之后，做成一个独立的资料库，然后再让科技的学者去自己想办法去申请使用权之后来做研究。那这样子的话，就等于是一个资讯不对等，或者是一个资讯的 monopoly， 等于是只有这个这么好的一个资料库，就只有掌握在一部分懂得用运用这个的人的手里面，没有办法去推广出来。那如果可以在台湾去推动 Think for Science 的话，那是不是就可以第一步就是让参与者自己选择想要参与的研究计划之外，也可以让参与者在第一时间就同意说啊，我要把我的健保资料释放给这个特定的研究计划来使用。那首先第一步就是把最大的限制的个资法给的障碍给破除掉了。那之后就是可以推广说，可以让更多人去愿意去参加这种科学研究的计划，让整个社会得到进步。那同时参与这个计划的这些病人，这些 donor， 他们也可以在长期的结果之后，获得说，我捐出去的简体到底做哪些研究，他的成果可以回馈到身上去，最起码有一个 update 是要说，我捐出去的东西到底大家来做什么，是这样。所以那其实我这个计划这样讲起来是很大一个坑啊，就是其实有很多先事，我需要去跟很多的行政团体做沟通这样子。好，谢谢。